古瓦港排水出口闸门新建工程，龟子港古瓦港排水的那个出口闸门新建工程啊，哇，这条河道上龟子港的，那也是从柳营那边过来的了。从柳营那边的河道，然后往南，然后这个龟子港，然后往那个铁线桥，可能还有跟那个集水溪交合了。集水溪应该是比较北边的，这条龟子港的可能是往西边走，然后再跟那个集水溪结合了。这个河道古代应该都是道风内海内港的那个河道，从西边那边那个烂头港啊，烂头港，然后进来铁线桥然后再往东龟子港啊，往北边柳营代天院那边的，然后可以到往东柳营国中啊，再往东德源坪。那个集水溪有改造，可能就用了这个河道的路线了。